鸡肉叔叔，这个黄鸡肉怎么卖的呀？60块一斤，40元半斤哈。那我要1斤吧。哦，这个是土鸡吗？ 100%的土鸡，我自己在广元喂的。哦，自己养的土鸡是吧？哦，只有我们家在卖土鸡，没得哪个有。这是1斤哈。哎，你这个担子有多重啊？才出来就100多斤。我听网友说是以前为了给儿子治病捐了骨髓是吧？哎，捐了1200多毫升。那你现在挑这个担子还有影响吗？现在没得了，才开始2年有点影响。那个时候挑不了。哦，那下有点影响。您做这个做了多久了？我做了33年多，差点34年。34年了。我中央台在上过10回的，有网上搜过。上过中央电视台是吧？我要麻辣一点的啊。这红彤彤的，看着有食欲啊。好，谢谢啊。不用谢。